如今君天国正在招兵买马，最迟不过一两年，便要与我天玄开战了。本王想在启坤帝身边安排一个细作，思来想去，只有你最合适。如果启坤帝真要动灭我国之意，你再动手也不迟。如果没有机会，你回来便可以了。本王不怪你。 此去一路，必定是凶险万分。本王便将这柄宝剑赐予你。若王上要赐剑，可否？怎么？你看不上这柄剑？不敢。罪臣幼时，家父曾赐一把匕首。求家获罪前，那把匕首。 罪臣从不离身，王上，可否将那把匕首赐还啊？好，本王这就命人带你去取。谢王上。行刺一事，如今引得文人世子议论，只怕吴王暴虐一说，以后还会越来越多。不知王上闻得会作何想？此等言论与王上事无半分益处，不如由我，由我一人承担。启禀王上。 我居以攻破瑶光国最后一道防御，瑶光国王室众人已死相携，拒不归降。大将军命小人前来请旨，公与不公？公与不公？若非本王同时要对付启坤帝与瑶光，我天玄大军也不至于分作两处，更不至求朕至今下落不明。他们想死，就随他们去死好了。 王上请三思啊！臣以为眼下大局不明，如果将一国王室绞杀殆尽的话，只怕要背上暴虐之名啊！以老臣之见，不若派出使臣，同时再让上将军退兵20里，让他们心甘情愿的臣服啊！本王既已派人行刺了当今的天下共主。 就不怕再耽搁灭了他国的名声，更何况瑶光不过是依附于我国边境的区区小国，仗着国内有数座金矿罢了，以为君天助臂，便能够分到一杯羹了吧？王上，丞相无需多言，本王现在最在乎的事情是求朕的安危，此事。 还劳烦丞相多多费心，臣不敢。王上吩咐便是。去吧。是。 此次迫使君天退兵，求朕当属头功。 丞相，你再派些可靠的人，再去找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如果他当真未能全身而退，那他便是个忠义之士。孤王必要天选举国，人人都要念及他的好处。